这边材料就到你们。好，对啊。走吧，走吧。然后我问你们，你看香香香好。你要什么炒饭、炒面？好，两份炒面。好。然后那个肉丝鸡蛋。肉丝鸡蛋炒面。火腿给我。好，肉丝鸡蛋炒面。加两个叶头。走。老板正在干活，干。老板做段时间就火了。我想，我昨天晚上想你要考虑过来，我想想给你讲嘛。那必须的。我看老板天天饭都吃不吃，我其实也不想这么忙。你家老婆没来逛吗？小孩子要带，没办法。你到明天我来跟后面边学边玩那个吧。啊、哦。走走走。公司老板暂时看不起。好了，等一下。上次去年在杭州，一个孩子在我后面跟了半年，都没要工资。哦，你按住我就不要，就来学，不给工资。我能教你，已经对你是很大的心思了，知道吗？一般人不愿意带他。箱子里，在那个箱子。哎，别人一个小孩子跑外卖干不下去了，不干了，把箱子送给我。我替老马，有一份在这吃，加一份绿茶过来，加绿茶。另外有一份在这吃，在这吃，有一份在跑。头发是26，然后加3块钱，29。好，谢谢。赶哪个车啊？我就放两个吧。